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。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呀喵喵喵喵。哇，睡啦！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哇，你好棒哦！你好棒哦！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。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。我的心脏蹦蹦跳，比你上你的欢笑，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。想要穿你的外套，闻你身上的味道，想要变成你的猫，赖在你怀里睡着，每天都贪恋着你的。我音是准的，好准哦！他音是准的，是用周杰伦的唱腔的，比较大声，比较糊一点吗？第二首歌对不对？乌梅子酱。但是我们要试试看，如果是别人唱的话，他肥牛接不接？对，红不红场呢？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啊呵。浪费，谢谢，再试，不要放弃。开始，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还是他比较喜欢男生唱的那个，比较唱的是。你浅浅微笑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OK， 没事。有清风的感觉，但是没办法，还是他喜欢帅哥。我就丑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可以，我们都是帅哥。谢谢肥牛，好呀，谢谢这个肥牛的好朋友九明，谢谢你。谢谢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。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呀喵喵喵喵。哇，睡啦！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。哇，你好棒哦！你好棒哦！天有啊！你好棒哦！怎么时候发现肥牛会唱歌啊？我们是街头艺人，然后有一次有路人就点说，哎，点个学猫叫。我想说刚好有带肥牛出来，因为一开始是觉得它蛮亲人的，给大家摸摸。哎，有猫那学猫叫，让它试试看会不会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。哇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。我的心脏蹦蹦跳，每天想你的欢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，我尝了你嘴角唇的不安慰，是甜甜的爱情来的这么确定，因为你每个害羞的反应。你浅浅的微笑就像乌梅子，每次都中，对，每次都中，而且还有音准，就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很哇，这个宝是怎么挖到的？这个是领养的，就是在高雄，其实那时候只是想说去看一下流浪动物中心，逛逛，结果看到猫窝，大家都很凶，要走了，突然有一只猫，就是有一只猫凶我嘛，然后肥牛就走过去扒那只猫的头。就全部猫只有他一只过去扒那只猫的头，有个性。然后就扒完之后，他就直接躺在地板，然后这样。好缺你翻肚子，露肚子，然后就啊，这只猫太特别了，然后就受不了，就一定要领养。对，就是看他的资料。哦，原来是被弃养了。然后就拍了那段影片，红到国际，他现在是国际巨星。哇，世界各地的信，哦，对，有比较多国内的信。就是因为看到肥牛的影片，就本来有的是学业方面啊，还有一些我比较看到感动是想不开的人，看到他的影片觉得被疗愈到，然后想说再去领养一只猫，然后陪自己，然后谢谢他的出现，
很感动。